携手合作的无人机演出就要开始。可爱的 Line 角色即将现身澎湖的夜空。现在，无人机正准备起来了，有，那边有，很强哎。很凉哦，上面空拍机。好像4K 比较厉害哦。好像4K 比较厉害哦。拍到，拍到。慢慢过来了。这样要转向舞台。好爽！我还是最喜欢第一颗跟最后一颗。好香蕉101接下来要登场的就是我们魅力满点的那招牌的打招呼，和大家 say hi， 好久不见喽！方向我来了。鸭子。可爱的小沙粒。
哇嘞嘞！还没，第二首。